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手上拿的这个是开关电源，也就是说今年2025年咱们这个频道增加一个合集板块，也就是说开关电源的一个纯拆解视频。我们拆解的话主要是把这里面的电路和元器件的情况展示给大家看一下。如今这个时代啊，开关电源已经涉及到我们日常生活的方方面面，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电子电器都离不开它。手机需要开关电源来给它充电，家电类的冰箱里面、洗衣机里面、电视里面都离不开开关电源，包括现在的音响设备都慢慢的向开关电源在转变了。这是咱们的第一期视频，拆解这一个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产品，750瓦的开关电源。喜欢咱们频道的、喜欢咱们视频的朋友们，记得一键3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谢谢你们这1年多以来对我这个频道的支持和关注和鼓励，非常的感谢各位老铁。我们话不多说，先把这个电源拆开。我手上这一款电源是华为公司出品的，有80 Plus 铂金认证的一个产品，输入电压是100至240伏，输出电压是12伏，输出电流62.5安，也就是750瓦的一个服务器电源。这个是有3C 认证的，我们先把它拆开，卸掉盖子上面的螺丝，拉开这个上盖，盖子上面还贴了一层麦拉片进行绝缘处理。看着这个做工非常的复杂啊。这一根排线是连接在这一个电源指示灯上面的，我们把它取下。然后这里还有一个供电口，这个是为这个风扇进行供电的，它是散热用的，风扇的供电线把它取下来。这个是电源的提手，风扇螺丝也要卸掉，风扇的一个保护罩，这个风扇看着很不错啊。这个是服务器的品质电源插口，这里还有一颗螺丝，这边还有螺丝，我们都把它卸掉。地线是直接连接在壳体上面的，电源的背面的壳体，这白色的麦拉片进行做绝缘处理。这个是电源本体，电源拆解有触电的风险，请大家不要模仿我们。这个如果是刚通电以后，这一颗电容里面的电压大概在400到500伏之间。这个电源它由4片主板构成，这个是最主要的主板，这边有一个副板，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副板。输出的话，单独的一个板子，它也是焊接在上面的。这个就是我拆解下来的这个电源的4块 PCB， 给大家展示一下，然后我们把它全部打散，再来给大家详细的介绍一下它内部的电路的情况。这个华为80 Plus 铂金认证的750瓦服务器电源，我已经把它全部都拆开了。这个电源的结构非常的复杂，而且设计也是非常到位的。看这个电路架构的话，用到1000瓦的功率也是没有问题的。内部元器件全部都是国际大厂出品，整体的开关电源架构为初级的 EMI 电路，交错式图腾柱 PFC 电路，加全桥 LLC 谐振变换器电路，再加次级同步整流电路。另外还有一路辅助开关电源，用于给控制电路供电、启动主电源、提供5伏 SB 待机电源。看完我这个视频，大家对高端的开关电源就会有一个深度了解。我现在就是从 EMI 电路开始给大家介绍。2颗输入保险丝，外面都套有热缩管进行保护。这一颗为慢速型玻璃管保险丝，来自成立于1977年
亚太地区领先的保险丝设计及制造商台湾的功德电子，规格是15安，耐压250伏。另外这一颗为陶瓷管状保险丝，来自成立于1927年一家全球领先的电路保护解决方案提供商美国利特保险丝，规格是5安，耐压250伏。用于抑制共谋招生的2颗蓝色外电容，厂家没有查到，这个丝印上面有 UK 的标识，应该是来自台湾的品牌。蓝色的压敏电阻用于输入浪涌保护，厂家也是没有查到。这一颗共谋电感用于滤除输入220伏交流电内部的 EMI 杂波，内部的磁芯为绿色，用气泡线的铜丝分组进行扰制，打有黑胶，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用于抑制插模干扰，提高电源的 EMI 抑制能力，确保电源的稳定输出的2颗安硅 X2 电容，来自成立于1955年，一直专注于薄膜电容器的研发和制造的厦门法拉电子。这一颗电容的容量为1微法，耐压275伏，另外一颗为1.5微法，耐压也是275伏。2颗电容都属于法拉电子 MK62 系列金属化聚丙烯抗干扰电容器。用于电路的去偶和旁路作用的2颗103高压磁片电容，厂家的话是没有查到的。负责将220伏交流电整成脉动直流电的一个桥堆，丝印型号 DS25SB80，厂家来自成立于1971年，以芯片设计、半导体制造与销售的大型企业乐山无线电，规格是25安，耐压800伏。整流桥的后端还有2颗薄膜电容，同样是来自厦门的法拉电子，规格是0.68微法，耐压450伏。另外还有一颗安硅外电容。这3个器件配合，降低整流后的高频微波噪声，优化直流供电质量，吸收顺态的尖峰电压，防止电源电路受到损害。交错式图吞柱 PFC 电路是一种高效的功率因素校正 PFC TOP 电路，通常用于高功率密度和高效率的 AC-DC 电源应用。这种电路能够实现高效能、高密度和低噪声。首先是 PFC 电路的主控芯片，丝印型号 S320980。来自成立于1930年，世界第一大数字信号处理器和模拟电路元器件制造商美国德州仪器。这一颗 MCU 属于德州仪器 Piccolo 系列微控制机其中的一款。芯片具有卓越的性能，通过添加集成浮点单元、数学加速器和可选 B 型处理器的这一新型适时控制装置，同时构建更小、更可靠的系统，提供系统保护和新功能，实现高性能的电源控制系统。在这个电源上，主要用于控制 PFC 的工作模式，生成 PWM 信号，调整 PFC 电感的导动时间，实现高功率因素校正。PFC 主控芯片的旁边，这一颗芯片丝印型号 LVC08A， 厂家一样来自德州仪器。这是一颗4通道双输入正与门芯片，用于各种需要逻辑门功能的电路设计中，特别是在需要高性能、低功耗和宽电源电压范围的场合。其 TTL 兼容输入和输出的特性，使其特别适合用于混合信号系统设计，能够在 3.3 伏到5伏的混合环境中稳定的工作。2颗丝印 V04 的6角芯片，实际型号 74LVC2G04， 来自成立于2006年全球10大半导体供应商之一的荷兰恩智浦半导体。这是一款双通道反向器逻辑芯片，适用于 1.65 伏至 5.5 伏的操作电压范围，具有低功耗、快速响应和部分掉电模式等特点。这里的作用是反向驱动逻辑信号，将输入信号转为合适的逻辑电平，适配不同的 MOSFET 的驱动需求。2颗丝印 K520 的5角芯片，实际型号 TS3021， 来自成立于1987年全球10大半导体之一的意法半导体。这是一款具有高速响应时间和轨道轨输入功能的高速比较器芯片，在这里的作用是用于电流电压检测，提供反馈信号给 MCU， 实现 PFC 电流控制闭环调节。这一颗芯片丝印型号 834M， 实际型号是 PM8834， 也是来自意法半导体的产品。这是一款灵活的高频双低压侧驱动器，芯片的2个输出端均可独立输出4安的电流，这里主要用于驱动 PFC 开关管。PFC 开关管2颗，它们的丝印型号是 34NMN60N， 也是来自意法半导体出品。这是2颗耐压600伏的 NMOS 开关管，内部的导阻 0.092 欧，最大漏级电流 31.5 安。
2颗超快恢复2极管，适应型号 BYT79X， 跟前面反向系芯片一样，来自荷兰的恩智浦。这2个2极管非常适合用于功率因素校正和开关电源等高频应用，能够提供高效稳定的电流和电压转换。这2个2极管的规格是14安，耐压500伏。这里还有2颗 PFC 旁路保护2极管，这一面还有1颗。适应 GP634， 也是意法半导体的产品，用于防止反向的电压冲击。这一颗就是这个交错式图腾柱 PFC 电路用的 PFC 电感，这个是交错式的电感，它是2个电感啊，交错使用的，磁芯为公制磁芯，用这种多股线芯立制线进行扰制，跟前面的共膜电感对比一下，就知道它的体积有多大了。这一颗体积硕大的高压滤波电解电容，厂家来自成立于1931年，一家日本顶尖电解电容生产厂家桂明工株式会社，他们家的电容也叫黑金刚电容。这一颗电解电容规格是470微法，耐压450伏，属于桂明工 KMR 系列大型铝电解电容。讲到这里，给大家叙述一下这个交错式图腾柱 PFC 电路的整个工作原理。220伏经过桥堆整流变成300伏左右的直流电。PFC 主控 MCU 芯片计算输入电流的相位，并生成 PWM 信号，由这一颗 PM8834 驱动控制，2颗 34nm60n 开关管高速切换，控制 PFC 电感的充电和放电，使输入电流跟随输入电压的变化，从而实现高功率因素校正。再经过超快恢复2极管 BYT79X 整流，输出高压400伏左右，为后面的全桥LLC 谐振变换电路提供输入。全桥 LLC 谐振变换器电路是目前高功率 AC-DC 电源的主流方案，其高效率、低损耗、低 EMI 以及高功率密度的特性，使其广泛应用于服务器电源、工业电源、通信电源等高端电源领域。全桥 LLC 谐振变换器电路的主控 MCU 芯片适应型号 TMS320980，跟前面 PFC 主控一样，来自德州仪器。这是一颗德州仪器的 F2803X 系列40微功次系芯片，比前面那个 MCU 芯片功能更完善，芯片的面积明显要大一圈。这个 MCU 在这里主要的作用是负责生成全桥驱动 PMW 信号，调整 LLC 工作频率，控制电压输出，而且它还要负责后端的次级同步整流的控制。这里跟 PFC 电路一样，配置有3颗德州仪器的4通道双输入正与门芯片 LVC08A， 其中 LLC 电路用到2颗，有1颗是用于后级的次级同步整流。这一颗3颗运放芯片一样的是来自德州仪器，适应型号 2272AI， 实际型号 TLC2272A。这是一款基于 CMOS 技术的双通道运算放大器，适用于信号处理、音频放大、模拟信号传递等多种应用场景。主要特点是低功耗、低噪声、低输入偏置电流和轨道轨输出能力，使其成为高性能、低功耗应用的理想选择。在这个电路里面，主要作用是采样电压、电流信号，提供反馈给 MCU 进行闭环控制，一共3颗，有1颗是留给后面次级同步整流使用的。这里还有1颗意法半导体的运算放大芯片，适应型号258，实际型号 LM258。这是一款低功耗双运算放大器，专为在宽电源范围内使用的单电源供电而设计。在这里的作用应该是用于信号调理，比如误差放大或者是电流采样。这一颗为1颗存储芯片，适应型号 24C64WP， 也是意法半导体的产品。这是一款64KB 串行 EEPROM 器件，支持通过简单的串行 LC 接口进行访问，运行频率可高达1兆赫兹。在这里主要作用是保存电源的 LLC 运行频率、各种保护阈值配置参数等等。主控芯片的旁边这个地方还有1颗存储芯片，适应型号 ATMN-LH616， 实际型号 AT2402C， 来自成立于1984年一家致力于设计和制造各类微控制器、非易式性存储器和射频元器件的企业——美国阿特梅尔半导体。这一家公司16年被美国微星科技收购了。这也是一颗串行 EEPROM 器件，由于其具有接口方便、体积小、数据掉电不丢失等特点，在仪器仪表及工业自动化控制中得到大量的应用。在这里作用应该是用于存储设备标识或者历史运行数据。
全桥 LLC 电路是由4颗 MOS 管组成的拓扑电路，所以这里用到2颗意法半导体的3级驱动芯片 PMN8834，这个跟 PFC 的3级驱动芯片是一模一样的啊。同时，这个板子的背面还有2个微型变压器辅助3级驱动芯片，提高驱动 MOS 管的能力，确保 MOS 管能够快速响应，从而提高开关频率和效率。全桥拓扑电路的4颗 MOS 管，这里有2颗，背面也同样的有2颗，跟 PFC 的开关管和整流2极管安装在同一个散热的支架上面。4个开关管的适应型号都是 6R190C6， 来自成立于1999年，前身为德国西门子半导体事业部的德国英飞凌半导体。这4个 MOS 管属于英飞凌库尔 MOS 系列的产品，具有极低的开关和传导损耗，规格是耐压650伏，内部导阻 0.19 欧，最大漏级电流59安。7颗 MLCC 贴片式陶瓷电容组成谐振电容，构成 LLC 谐振回路，实现 ZVS 软开关，提高效率。这一个小的电感器则是 LLC 谐振电感，外部有耐高温的绝缘胶带缠住进行保护，内部的线圈一样的是用励志线圈进行扰制，这个体积的话就要相对小很多。同时还有一颗互感器线圈，用于采样检测输出电流，提供闭环的控制信号。这个就是这一个电源的主变压器，这2根线为初级，次级的话直接安装在主板上面，用于信号隔离和反馈控制，确保输出稳定，并保护低压控制电路不受高压影响的4颗光电耦合器，适应型号 816C， 来自成立于1975年一家全球领先的光电元器件制造商台湾的光宝集团，属于光宝集团816系列光电耦合器，用于抑制高频共膜噪声，减少 EMI 干扰，提升系统安全性和可靠性的蓝色安硅 Y 电容。厂家没有查到。按照适应，它的规格是1000匹法，耐压250伏。独立的辅助电源，其主要的作用是为控制电路、待机负载和初级启动电路提供低功耗稳定的电源。这是一个小功率的 QR 反击式开关电源，它可以在主电源关闭或者处于待机状态时保持关键控制电路的工作，确保电源能够正常的启动，同时为某些低功耗的外设提供待机电压。辅助电源的输入部分直接接入前面 PFC 电路升压后的400伏直流电，这一颗整流桥堆进一步整流，适应型号 GBU4K 跟220伏整流桥一样，来自乐山无线电，规格是4安，耐压1000伏，具有限流和抑制浪涌电流作用的一颗白色的水泥电阻，来自成立于1966年国内一家专业元器件生产厂家四川永兴电子，属于永兴 RX911 系列固定电阻器，规格是5瓦75欧，用作过流和短路保护作用的保险丝，跟前面一样，陶瓷管状保险丝一样，来自美国的利特保险丝，规格是 12.5 安，耐压420伏的，用于短接水泥电阻，降低功耗，提高效率的继电器一颗，来自成立于1928年一家主要生产链接保护类电子器件的跨国企业爱尔兰 TE 泰科电子，这家公司在我国上海设有分公司。小板上面还设置有一颗 TBS 顺态抑制二极管，跟保险丝一样，来自美国利特，还有2颗 M2CC 电容，还有2颗二极管进行再次的整流和滤波。辅助电源的主控芯片适应型号 ICE2QR2280G， 跟谐振开关管一样，来自德国的英飞凌。这是一款高集成度的 QR 准谐振反击式电源控制 IC， 芯片采用谷底开通技术，减少开关损耗，提高效率，无需外部启动电阻，直接从高压 DC 侧获取能量，提高启动速度。内部集成800伏高压的 MOS， 简化外围电路，降低成本，具备超低待机功耗和完善的保护功能。这个就是辅助电源的一个变压器，采用贴片式安装，变压器外部有壳体进行保护，并贴有耐高温的绝缘胶带缠绕进行保护，这上面是厂家的适应标签。2颗辅助电源初次级隔离光耦，适应型号 2561D， 来自成立于1899年一家全球领先的 IT 与网络供应商日本 NEC， 公司全称日本电气株式会社。这2个光耦属于 NEC 2561D 系列贴片式光电耦合器，
辅助电源的次级同步整流控制器芯片思翼型号 4434A 来自成立于1999年从摩托罗拉拆分出来的一家半导体公司，美国的安森美半导体，也是全球10大半导体之一。这是一款全功能控制器和驱动系芯片，专为控制开关电源中同步整流电路而设计。由于其多功能性，可以用于多种拓扑结构，包括反击式、正向和半桥谐振 LLC 等。同步整流开关管思翼型号 070N10S 一样的来自德国英飞凌，规格是蓝牙100伏，内部的导阻7毫欧，最大漏级电流79安。次级输出滤波固态电容2颗，来自成立于1976年一家铝制电容器开发生产制造销售的企业台湾的立隆电子。这2颗固态电容的规格是220微法，蓝牙16伏，属于立隆电子 OCV 系列极低 ESR 贴片式固态电容。2路 DC-DC 降压电路，由同步降压芯片这边一颗，这边一颗，和10微亨的降压电感，这里有一颗，这里有一颗，然后几颗 MLCC 电容，这边还有这边，共同组成同步降压控制器芯片思翼型号54331，也是美国德州仪器的产品。这是一款降压型 DC-DC 转换器，基于开关模式 SMPS 架构。它通过脉宽调制 PWM 技术控制内置的功率 MOSFET， 调节能量传输。芯片还集成了同步整流功能，使用内置的 NMOS 晶体管作为整流器，显著提高效率。这2路降压电路接受辅助电源输出的电流，稳定的输出 3.3 到5伏的电压，为电源的 PFC 电路和 LLC 谐振电路控制部分的主要的控制芯片进行供电。其中 LLC 谐振电路控制部分多了一颗滤波用的电解电容，厂家也是来自台湾的立隆电子，规格是220微法，蓝牙16伏，属于立隆电子 RZW 系列小型化低阻抗高温波电流电解电容。这一个750瓦电源的主电路的次级同步整流部分，也是由前面 LLC 谐振电路的主控 MCU 进行控制。德州仪器的 LVC08A 正与门芯片用于同步整流的 MOSFET 的驱动信号处理。TLC2272A 双通道运放用于检测电流、电压，提供反馈信号给 MCU。这一颗 PM8843 3级驱动芯片用于驱动同步整流的4颗 MOS 管，实现高效的整流。4颗用于同步整流的 MOS 管，这边2个，这边2个，它们的思翼型号都是 020N06BH， 来自成立于1957年的美国仙童半导体，世界上第一款集成电路由这家公司搞出来的。喜欢电子的老铁们可以去了解一下这家公司，非常的有意义。这4个 MOS 管的规格是蓝牙60伏，内部导阻 0.062 欧，最大漏级电流 16.8 安。4颗用于同步整流的 MOS 管两配对的方式工作，通过精确控制 MOSFET 的开关时序，同步整流可以减少2极管的正向压降损耗，提高效率。这一颗是用于次级输出滤波的电感器，非常的大，内部的磁芯是黄颜色的，用的是5根气泡线的铜丝绕制而成，比 EMI 部分的共膜电感还要大。3颗输出滤波电容，这一颗是固态电容，规格是100微法，蓝牙16伏，来自台湾的立隆，属于立隆电子 OCR 系列极低 ESR 插件式固态电容。另外2颗来自成立于1950年一家专业电容生产厂家日本尼基康株式会社，这2颗电容规格是1500微法，蓝牙16伏，属于尼基康 UPA 系列电源专用小型化低阻抗电解电容。这个电源12伏输出的最末端还有4颗 MOS 管，这边2颗，这边还有2颗。这4个 MOS 管的思翼型号是 EC03L， 实际型号 PSMN1R0-30YLC， 来自成立于上世纪50年代一家全球性半导体企业荷兰安氏半导体。这4颗 NMOS 开关管的规格是蓝牙30伏，内部的导阻 1.15 毫欧，最大漏级电流100安。这4颗 NMOS 的主要作用是均流，服务器电源通常需要提供几十安培的大电流输出，而单颗 NMOS 承载能力有限，因此采用并联多颗 NMOS 分担负载电流，降低单管的损耗。同时，这个辅助电源输出也用到2颗 NMOS 进行均流。这一面这里有1颗，背面这里还有1颗，这一颗跟前面介绍的是一模一样的。思翼型号是 1C030L， 另外1颗则是仙童半导体的思翼型号 8027S， 规格是蓝牙30伏，内部导阻5毫欧，最大漏级电流22安。
末端输出负极端4颗 R001 采样电阻，辅助电源电流采样电阻20毫欧，这一面还有一颗 R007 辅助电源，另外一颗输出滤波电容也是来自台湾的立隆电子，规格是220微法莱雅16伏，也是属于立隆电子 RJW 系列小型化低阻抗高温波电流电解电容。这一个电源的散热风扇来自成立于1973年一家专业生产电机驱动类电子产品的企业日本离德科株式会社。这个风扇属于离德科 W38S 系列直流轴流风扇。这个风扇的规格是输入电压12伏，最高转速23000转，工作的时候最大的噪音是69分贝。这款华为750瓦服务器电源采用高效率的拓扑结构，包括交错式图腾柱 PFC、全桥 ALC 谐振变换器、次级同步整流电路以及辅助电路，确保系统的高效、低损和高可靠性。交错式图腾柱 PFC 负责将220伏转换为400伏 DC， 采用2相交错共治，减少输入电流纹波，提高功率因素，提升整体的效能。全桥 ALC 谐振变换器负责将400伏 DC 降压至12伏 DC， 采用软开关 JVS 技术，大幅减少开关损耗。次级同步整流电路采用 MOSFET 同步整流技术，相比传统2极管整流降低损耗，提高输出效率。辅助电源采用 ICE 2QR2280G 反击式控制芯片，提供独立的低功耗供电，如5伏的逻辑电压，保证 MCU 控制电路稳定运行。整体而言，这个电源具备高转换效率、高功率密度、低纹波、高可靠性等优点，确实是一款非常经典的开关电源。喜欢我的视频的和喜欢我这个频道的老铁们，记得把一键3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来！资料收集不易，希望大家喜欢。还没有关注的，点点关注，点点订阅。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